各位朋友们，各位同胞韭菜难民们，大家好。3月15日，中国国防部宣布，中国、俄罗斯、伊朗三个王八蛋国家啊，将会在阿曼湾举行联合海上军演、军事演习。这个呢，外界认为这个是想对抗美国、英国、澳大利亚三国，因为他们三国搞成了一个奥古斯联盟嘛。中国国防部公告说呢，中国会派出南宁号导弹驱逐舰参加这个军演。军演的科目包括空中搜索、海上救援、海上分裂式等等的。公告里面还说呢，演习将有助于深化参演国海军合作，共同维护海上安全等等的。我来给大家解释一下，这个军演根据他的演习项目跟他派出的军舰，基本能够断定小规模，而且他这个军演啊，什么空中搜索、海上救援，那基本上就海岸警卫队干的事情，他是层级很低，非常低。当然也就是说真的搞大型军演那也没法军演，那伊朗他能派出什么军舰呢？伊朗那都成啥了啊？那飞机能有几架能飞呀？伊朗的穷成那样，就比中国还穷。那伊朗、俄罗斯现在人均 GDP 9000多美元，中国都12000了，就三个穷哥嘛。就中国带了一圈比他穷的国家一块玩，你说这成啥？你说啊，像话吗？丢不丢人啊？人家美国带着英国、澳大利亚一块玩。全是有钱的发达国家，你中国，你跟这帮他妈畜生国家，伊朗、俄罗斯独裁国家，但俄罗斯至少比中国民主，他还有议会，还有选举，虽然选举是假的。伊朗是什么国家？神权独裁国家，恐怖国家。伊朗女的出门要带那个布，不带的话呢，伊朗警察直接把你打死了。你说这伊朗是成什么国家了？哈梅内伊进行野蛮的独裁统治，穷成啥样了？美国制裁他，因为美国、朝鲜跟伊朗啊，他属于美国的敌人，属于美国敌人啊。俄罗斯现在也是美国敌人，那中国呢？中国按照美国这个他的这个国际关系定位啊，美国把什么第一，美国分为叫做北约，就美国啊、加拿大啊、英法德啊，这些是北约盟友。然后呢，五眼联盟，就美国、加拿大、澳大利亚、英国、新西兰五眼联盟。然后呢，还有美国跟日韩，就美日安保条约、美韩安保条约啊，美国跟菲律宾共同防御条约，大概这样。但这个美菲共同防御条约层次就比那个美日美韩低了，低一个档次了。因为美日安保条约是什么？美日安保条约它是说呢，因为日本就没有军队，那日本军队就相当于美国的这个支援部队吧，相当于美国去保卫日本。记住了，美日安保条约不是两个国家两个军队合作结盟，美日安保条约是美国保卫日本，就是说美国说日本这个岛美国保卫，明白？它是单方面的。美韩呢，它有个安保条，也是有个条约。美韩是什么？美国跟韩国是有军队的，美国跟韩国它搞了一个联合司令部，如果北朝鲜打过来，韩国军队自动就要被韩国跟美国军队受到这个联合司令部的指挥，联合司令部这个指挥权就是在美国人手里，你理解？就美韩军队属于这个关系。那美菲呢？美国跟菲律宾，那基本上菲律宾的连个战斗机都没有，
连个像样军舰都没有，你跟他咋合作啊？你就所以美国的话一般就派个军队跟菲律宾等，就相当于打打野战啊，弄点什么步兵啊，打打枪啊，搞点军演嘛，那就或者坦克我估计都没有，那菲律宾连坦克都没有，咋搞军演呢、啊、没法军，基本上就是相当于射击比赛吧，跟他搞点军事救援啊，维修一个汽车啊，或者大炮，我们菲律宾我估计连大炮都没有，你别以为没法跟美国搞军演，所以美菲共同防御条约嘛，就是意思一下。中国、俄罗斯、伊朗、邪恶国家联盟啊，就中俄伊啊，他们现在处于什么关系呢？他们现在基本上就是中国买俄罗斯石油，买伊朗石油，然后中国是个买家，相当于给他们输送，就是要不然你们也太穷了嘛，要不然这伊朗石油卖给谁啊？这俄罗斯石油卖给谁？俄罗斯石油它可能要么卖给中国，要么卖给印度，现在基本上是这样。伊朗我估计伊朗石油卖给印度，印度也不敢要，那只能卖给中国了，那别的国家日韩台都不要啊，因为伊朗现在就成这么个国家了，这是三个穷兄弟就开始互相抱团取暖，你明白吧？首先了解一下地理啊，伊朗呢，许多人以为伊朗离中国、离俄罗斯很遥远，不，很近的。中国跟俄罗斯，它的边境几千公里。伊朗啊，离俄罗斯很近，因为俄罗斯他们有一个叫里海，就是这个叫什么？啥意思呢？他们共享这个海峡，这个大海啊，然后。俄罗斯的南边有一个阿塞拜疆，很小的国家，只有几万平方公里。阿塞拜疆再过去就是伊朗，伊朗有160万平方公里，俄罗斯1700万平方公里，中国960万。伊朗再往东边有一个国家叫做阿富汗，阿富汗大概有多大呢？阿富汗的话估计50万平方公里到100万平方公里，然后阿富汗再往东边就是中国了，就是中国了。所以说这几个国家实际上呢距离很近，这三个国家距离很近的，就中国实际上离中东的距离是很近的，2000多公里吧，2-3千公里。中国实际上啊，包括阿曼湾，假设中国的战斗机它从或者说运输机吧，它从喀什，就新疆最西边喀什那个机场起飞，半径4000公里的话，那它基本上可以从中国的东边，什么东北啊，就是全覆盖的东北、上海，然后到印度的最南边，4000公里啊，之后到埃及，再到莫斯科。就一个大圆，基本上4000公里就全覆盖了，所以不要以为中国离中东很遥远，实际上是很近的。从直线距离来讲啊，它是很近的，但是你的空军也不可能天天派空军过去，一般是海军，陆海空三个军种，海军是基本上唯一一个算是可以走出国门。因为海军它可以一直在公海飘，或者说海军去访问别的国家，它一般情况下是可以访问的。就比如说几年前中国军舰访问美国，一般情况下两个国家如果没有开战，关系没有差到不能再差了，一般情况下两个国家海军它是可以互相交流。就比如说中国派个军舰访问俄罗斯，访问美国、加拿大、澳大利亚，就新加坡，基本都是可以的。就是他也可以访问伊朗，你想想，他可以访问美国，也可以访问伊朗。朝鲜的话估计
如果你愿意去朝鲜，估计他可能说来吧，也可以，也可以，就是他这个海军，他是一种海军是一个特殊的军种，他是可以走出去的，和平年代可以走出去。你包括航行啊，包括补给啊，我讲啊，正常情况下，我举个例子，英国军舰，他航行到越南，英国越南他也不是他的盟友啊，但也可以靠岸补给的，航行到中国，说不定也可以。对，如果他愿意的，如果英国军舰说，我到中国什么香港或者是那个上海靠港补给一下，就看他愿不愿意来。如果他愿意来，也是可以的，也是可以。即使是现在啊，所以海军它是一个特殊的军种啊，他们海军一般都是可以互相交流的。中国还有什么海军将军到美国、到英国上课呢？就他们海军之间、军人之间，他是互相交流，这个是很正常的，不要觉得奇怪啊。海洋，地球70%是海洋，所以你拥有强大的海军，那你基本上就可以，人类70%以上、80%以上的人口距离海岸线100公里，人类啊，所以你的海军如果是世界海军，像美国一样，那基本上就可以控制全世界了。就你的军事力量可以由海至陆，这种降维打击，那就是太厉害了。你大家不要觉得说现在的话，想发现一个海军舰很容易啊，说实在很难呐。就我现在开一条船奔向太平洋，你不要说中国或者俄罗斯军他们的军队要发现我，就美国你找我你都很难。我把无线电雷达一关，什么东西都一关，我就一弄，你找啊，你上哪找？太平洋这么大，你就像马航 MH370 这么大的飞机掉海里面了，你找发动机上在哪找啊？太难了。大家不要认为你现在的话，好多到海上的手机信号都没有了。所以海军的神不知鬼不觉，你都不知道人家敌人从哪里进攻你的，你发现不了。你还不像就空军的飞机飞，你拿雷达可以弄，你怎么探测海军军舰？我就问你，就美国航母现在在哪里，能知道吗？你想一想，太难了。所以这海军这个东西真的是要好好发展，但中国跟美国的差距还是很遥远，还是很遥远啊，差距还是很遥远的，非常遥远。好吧，我就讲这么多了，拜拜。